大家好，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在过去，一些较为偏远的山区，因为地形十分险峻，只能利用悬索桥来通行。这些悬索桥看上去大多十分危险，然而虽说如此，不少在周边生活的人却往往只能依赖它出行。而在如今的瑞士，有一座世界上最长的悬索吊桥，它的名字叫做查尔斯库尔悬索桥。不过这座吊桥却并非是因为交通不便而建造的，事实上它其实是当地一家名为 Swiss Rope 的公司用来吸引游客们的观光步行桥。如今的技术自然不是原先的人们所能比拟的，因此这座足足有494米长的吊桥只花费了这家公司10个月的时间。当然，作为观光吊桥的查尔斯库尔悬索桥带给人们的体验与一般的吊桥也迥然不同，对于那些观光者来说它自然十分安全，但在上面行走的时候往往会感受到山峰带来的摇晃感，这种感觉让他们无比亢奋却也无比害怕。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在吊桥的最窄部分，整座吊桥只有63厘米宽，而配合着50多米的高度，恐怕没有人敢于在这座吊桥上转身行走。对于那些来自于其他国家的旅客来说，通过查尔斯库尔悬索桥其实并非是专门为了减少观光时路上的时间消耗，其实它本身就是一种不错的旅游体验。而这座索桥的终点也是号称瑞士最美的小镇采尔马特，这座冰川之城将为游客带来更为奇妙的游览体验。小伙伴们，你们有没有听说过查尔斯库尔悬索桥呢？好了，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